高先生，从2000年你受到了诺贝尔奖，这个诺贝尔奖怎么影响了你的生活、你的工作？从得奖的时候起，就这个媒体的采访、各方面的邀请、各种活动，就连续的像这个疲劳轰炸一样的，白天黑夜都不断。所以生活没有办法，我原来的生活完全被打乱了，因此也没有时间创作。这样一直持续了，一直到2004年，我住院生病，2003年，所以这是我这个阶段，整个生活完全被打乱了。然后我在调整生病以后，调整我生活的节奏。哪些是能够接受邀请的，哪些是就得重新安排，这样我才重新恢复我自己的生活的节奏。当然得奖是一件很好的事情，得到这个世界性的这个承认和注意，但是我毕竟还是一个作家，我还得从事继续创作，这对我的工作是我主要的工作，所以我还得费很大的想尽很多的办法留给我足够的时间来从事创作。当然之后我一直创作，到现在都不断。我新的领域现在是做电影和诗歌。虽然这个荣誉还是很累。很累，是。从你离开了中国以后，就是86年或者87年，我不记得，你再没回过中国？没有。为什么？从离开中国以后，就是赶上了89年民运，然后是天安门的这个镇压以后，这个我当然就没有再回去中国，是吧？我也抗议了这个镇压，我也写过一个戏，这个戏叫《逃亡》，也就是。宣告了，同时也宣告了我自己的流亡生活的开始。从这以后，一直到得奖这之前，可以说我一个身份就是一个流亡作家，在外的这种生活。当然，2000年以后，我又有另外一个身份，是吧？另外一个身份就是一个华人华裔的法国作家得奖了。因为因此也不再把我看成一个中国作家啊，我现今的生活又可以说我可以开始了第三个阶段，是吧？我觉得国界也是不重要的，因为我到处的旅行也是全世界，活动也很多，从展览、戏剧、出版啊，包括现在做的电影，也没有一个很清楚的文化和国家的背景，没有这个，因此国家也是不存在的。你本来是个中国人，你不觉得不回中国对你来说是个不好的事情？做你的写你的书或者画画或者什么方面，你不需要回中国，了解情况吗？不需要，因为这个怎么说？我在中国的这个生活已经结束了，而我中国现今的状况并没有改变，对我的态度并没有改变。中国当然有很大的变化，啊，但是中国在这个出版言论自由上并没有什么变化，对我的态度也没有什么变化，我的作品在中国仍然是禁止的。所以这种情况下，我没有必要回到一个我作品禁止的地方去，所以我也没有什么这个，没有愿望去回到这个中国，是吧？它跟我已经没有什么关系了。而我自己现在的创作活动也不以中国为背景，我的创作包括写作，是吧？甚至有的就是用法文写作的，有的东西是作品，而且以西方生活为背景。因为这个西方生活也是我自己现在的生活，所以这个，而现今的这个西方生活，
国界是不重要的，很难说一个作品就一定是一个法国作品，一个丹麦作品，一个德国作品，重要的就是当今人的生存的条件、生存的状况和生存中所遇到的困难，是吧？这是文学的这个当今的题材，这些题材是全世界普世相通的，在我们这个现时代来讲，所以我主张作家是一个世界公民，我的写作也可以说是一个普世性的，就 universal 的，这是我的题材，我对这样的题材有兴趣，所以我没有必要再回到去写一个专门的中国的题材，而且我也不了解这个现今的中国。不过你的母语就是汉语吧，所以你写东西都用汉语，当然主要还是汉语，我的写作，但是我时不时也用法语，因为这个法语也是我生活中一个重要的部分，而是我的接触主要的都是西方人，不一定是法国人了。巴黎是一个非常国际性的城市，我到处哪做旅行，如果方便的话、通用的话，懂中文的是比较少，但是懂法语的人比较多，所以我在哪里活动，有时候我都用法语，所以这个法语也是我的生活中的一个部分，所以并不一定非要用中文。当然，中文还是我的母语，我中文当然比我的法文好。八十年代的时候，政府有时候就限制你的工作，然后你去了法国，再没回去。但是你觉得现在，现在中国这个情况，现在不是有那个茉莉花革命吗？和那个八十年代那时候来比，那个中国人的自由有变化吗？这个茉莉花革命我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在中国是不是有这个茉莉花革命，是吧？这恐怕是西方媒体说的，到底中国能可不可能有一个茉莉花革命，我以为是一个问号。但是肯定政府现在就抓很多知识分子，抓人，从来没有停止过，并不是因为今天有一个所谓茉莉花革命，中国政府抓所谓异议分子。在中国的言论自由，从我在中国的时候起就受到限制，我就是中国官方禁止的一个作家，是吧？我在中国的时候，我的戏就是被禁止的，是吧？我的作品很多是我在中国就被禁止，这个作家被禁止发表作品，被抓起来，这个事情是不断的发生，并没有因为现今中国开放，经济上开放，或者说经济上有很大的发展，在这方面就有所改变。我认为中国在这个方面没有什么改变，我自身的经验告诉我。但是你也不是很感兴趣现在了。我也不感兴趣，因为我的身份，我不说我是自认为是一个世界公民，我的创作和我的活动，这个我的现实的生活都是一个，甚至应该说还不止在欧洲，当然不止在法国，啊，所以我每年的邀请到处的，包括我的戏的演出也是差不多在全世界，啊，除了这个欧洲以外，亚洲。还有美洲，像这个美国，加拿大，都有我的作品的演出，出版，甚至是全世界，很多地方，包括非洲国家的邀请，拉丁美洲国家的邀请，但是因为我身体不好，我都不能去，我尽量避免这么多活动。现在我的书出版，我最近的一个书出版是立陶宛，是03的立陶宛文的出版，是第39种语言，所以是我自认我是一个世界公民，这也不是一个很夸大的说法，也是一个现实，所以这个时候我没有必要去重新再要去强调认同一个中国文化，离我已经很远了。当然中国文化仍然在我的血液中，是吧？这个是对我是一个很自然的一个文化资源，但我没有必要刻意去写一种所谓
一个专门有关中国的作品，我认为对我今天来讲已经没有太大的意义。你也不想回中国了？我没有完全没有这个愿望去一个地方我的作品被禁止的地方，包括中国，是吧？当然恐怕在世界上只有一个地方禁止我的作品，就是中国。我最近得到一个消息，是吧？阿富汗尼斯坦一个作家说他读了我的作品，读了我的作品翻译成为阿富汗尼斯坦的语言叫波斯文，而且他说这个波斯文有三种译文。我的书啊，在用这个波斯文呢，就是零三有三个不同的译文，这让我这再一次证明，是吧？再一次证明就是这文学是超越国界的，文学是超越国界的，文学是可以翻译的，是吧？是可以沟通的。这我经常遇到这样，经常遇到这样的，我完全不知道，我根本不想都不会想到，有一天我的作品会在那个地方有人读我的作品，居然就翻译了，是吧？居然有人读，而且说他不止还非常喜欢什么，就说明这个世界是现今这个世界，人们的沟通是这么样的方便。因此，国界或者是民族文化已经不是文化的一个限制，不应该成为一个限制。所以在这个意义上，强调，我是一个中国作家，对我来讲是没有意义的。